我第一次去俄罗斯是2012年，当时俄罗斯人的富裕程度远超中国，人均 GDP 高达1.54万美元，中国才0.63万美元，俄罗斯是中国的2.5倍。当年的莫斯科机场，一瓶可乐要价150卢布，那时候一卢布等于0.2人民币，相当于30人民币，比世界第二贵的挪威还贵10块钱。俄罗斯人不喝热水，但他们知道中国人喝。在莫斯科机场卖热水也是一个生意，一杯热水要60卢布，相当于12块钱。莫斯科的部分物价堪比北欧。在欧洲赌城摩纳哥，我看见俄罗斯土豪们带着金发美女开着豪车招摇过市。莫斯科到摩纳哥3100公里，相当于从哈尔滨到广州的距离。2012年，俄罗斯已经从苏联解体的悲剧中走出，高油价带来的繁荣让俄罗斯人意气风发。没人料到他们将迎来一个巨大的石油泡沫。现在回头看，2012年不仅是俄罗斯经济繁荣的一个巅峰，也是俄罗斯人对中国看法的分水岭。在2012年之前，俄罗斯虽然经历了苏联解体的剧痛，但无论从科技、经济、文化上，俄罗斯都自认为是领先中国。而中国呢，就是那个身材矮小、家境贫穷、穿着蓝袍、骑着自行车的亚洲小老弟。俄罗斯对于东方黄种人总是有一种复杂的心态，一方面是恐惧怨恨。历史上，蒙古军队在如今的俄罗斯腹地建立了金帐汗国，并统治俄罗斯200多年。对于这段被蒙古人奴役的历史，俄罗斯人称之为鞑靼枷锁。另外一方面，又是骄傲感激。18世纪的俄罗斯学者卡拉姆金甚至说，莫斯科的强大应该归功于蒙古。这句话是实话，如果没有蒙古人牺牲，俄罗斯领土不会有这么多。切尔基佐夫市场，中国人遍布全世界，海外华人大约有5000万，很多国家都有唐人街。在美国，几乎每个大城市都有 Chinatown， 日本、韩国有中华街，欧洲、拉美都有唐人街，唯独俄罗斯没有唐人街。在莫斯科也有一个叫做中国城的地方，就是 Kaliningrad， 但那里却没有中国人。在俄语里没有 China 这个词，他们称呼中国为 Gidai， 转化为拉丁语是 Gidai， 直译就是契丹。契丹 Kidan Gidai 就是中国了。简言之，莫斯科的中国城只是一个地名，里面并没有中国人聚集。1990年代，在莫斯科有一个中国人聚集的地方，叫切尔基佐夫市场。中国人在那里主要从事小商品批发生意。随着中国的生意越做越大，影响力越来越广，就引起了俄罗斯人的妒忌和恐慌，民间反华气氛高涨，连华人农场也被大规模推平，走投无路的浙江人、福建人数量众多。2006年8月21日，俄罗斯极右组织救世主对切尔基佐夫市场发动炸弹袭击，造成14人死亡。当时中国的经济实力远不如俄罗斯，出口俄罗斯的商品没有自己的品牌，缺乏科技含量，质量低劣。那一段时间，整个俄罗斯国家媒体都把在俄华商污名为走私犯、小偷、假冒伪劣商品小贩。2009年6月18日，俄罗斯当局以走私和假冒为借口，销毁装载在6000个集装箱、价值约20亿美元的经由灰色清关的商品。2009年7月15日，莫斯科市长卢日科夫市长宣布永久关闭切尔基佐夫市场，并强行拆除。一时间，多少浙江商人的毕生积蓄灰飞烟灭。从那以后，俄罗斯就没有华人聚集的地方了。2009年，切尔基佐夫市场关闭，导致众多中国移民工人失业。中国油气管线，记性好一点的朋友应该还记得，在2011年之前，中俄之间最热门的话题就是输油管道，反反复复，进展缓慢。2003年，俄罗斯就提出建设中俄原油管道，原本的计划是从俄罗斯输出，直接通往大庆的安大县，但是途中却突然发生变数，俄方一度坚持改道输往日本。俄罗斯有两个上不了台面的想法，首先，当时中国经济差，能消化这么多原油；其次，在俄罗斯人眼里，向发达国家日本出卖原油是天经地义，但卖给小老弟中国，脸往哪儿搁？俄罗斯不甘心作为中国的原料供应地，于是关于中俄输油管线的走向，经过多轮谈判，俄罗斯依然扭扭捏捏，举棋不定。直到2008年，金融危机席卷全球，俄罗斯也陷入衰退。在那个时候，能拿出真金白银买油气的只有中国。一文钱难倒英雄汉，揭不开锅的俄罗斯主动上门寻求合作。2009年，中国贷款250亿美元给俄罗斯，作为交换条件，俄罗斯宣布从2011年起的20年内，每天出口30万桶原油给中国，并签署了中俄原油管道的启动协议。到2011年，整条管道才正式投产。前后经历了整整8年时间，一方面中国为俄罗斯雪中送炭，
另外一方面，中国能源安全有了更大的保障，本该一拍即合的好生意何苦磨蹭这么久？这就是俄罗斯的心魔作祟。2014年，俄罗斯收复克里米亚，遭到西方围堵制裁，中国又伸出橄榄枝，签署了4000亿美元的天然气项目。4000亿美元无疑是大单中的大单。2014年，俄罗斯的 GDP 仅为2.06万亿美元，4000亿美元相当于该国多年 GDP 的近20%了。如果没有中国雪中送炭，俄罗斯恐怕要被西方列强整得很惨。2019年12月，中俄东线天然气项目已经正式投产。据俄罗斯天然气公司官网的消息，该项目最终每年将可对华出口380亿立方米的天然气。今年普京又主动提议俄气启动了西伯利亚力量二号的勘测工作，更重要的是在西伯利亚力量二号的基础上要建设一条过境蒙古国通往中国的管道项目，该项目的运输能力将达到500亿立方米，届时亚马尔的天然气可以直通中国。为什么今年俄罗斯如此主动呢？首先因为俄欧关系不好，北溪二号依然难产，中国市场不仅是靠山也是筹码。其次，俄罗斯经济真的不行了，缺钱。再次，新能源来势汹汹，传统油气能源成了节能减排的障碍，此时不卖更待何时？2020年，中国天然气销量为3280亿立方米，如果俄罗斯管线全部贯通，输往中国的天然气可以达到1000亿立方米，相当于中国消费量的1/3。俄罗斯经济，以前有一个段子，俄罗斯的 GDP 还不如中国广东一个省，现在这个段子过时了。2020年，俄罗斯的 GDP 仅为1.4万亿美元，总量低于我国的广东省和江苏省，人均 GDP 首次落后于中国。过去10年，俄罗斯卢布如水银泻地，2012年一人民币兑换5卢布，到了2021年底已经是12卢布。按照这个趋势，几年之内俄罗斯的 GDP 很可能还会被山东、浙江超越。可以说，俄罗斯先美国一步走完了承认中国崛起的心路历程。刚开始摆出一副傲娇的姿态，爱理不理，结果遇到危机转身有求于中国，于是一拍即合。这样的剧情经历多了，傲娇也就慢慢没了。总而言之，这10年来变化太快，俄罗斯日渐依赖中国的市场，对华贸易占俄罗斯外贸总额的15%以上，而对俄贸易仅占中国对外贸易的1%左右。前几天和一个在莫斯科的朋友聊天，他们两夫妻生活在莫斯科郊区，刚收到一张物业单，一个80平米的公寓居然要7000卢布，以以前的汇率相当于人民币600。因为是冬季，遇到天然气涨价，所以采暖费特别贵。不过好在俄罗斯也有便宜的东西，比如牛肉，似乎只要30块人民币一公斤。至于面包、土豆也不贵。在俄罗斯乡下，取暖主要依靠木柴，用电也很少，屋前院后种点菜，养点鸡，这样一来，取暖、卡路里、蛋白质，最基本的衣食住行还有保障。2020年，俄罗斯的最低工资是10000卢布，相当于900人民币。按照普京的说法，俄罗斯中产的门槛是月收入1.7万卢布。以教师为例子，莫斯科教师的收入全国最高，但也只有5.1万卢布。二线城市伏尔加格勒的教师平均收入只有2.3万卢布。俄罗斯的人均 GDP 和中国差不多在一个层次，但莫斯科教师的收入大概是中国京沪穗深一线城市的一半，二线城市更惨。老师的工资要这么低，这个国家无疑是危险了，下一代会变成粗鲁的一代，彻底迷茫的一代。怪不得有人说苏联解体后很多加盟国像动物园一样。